谁说中医慢？想着卡了20年的龙潭，教你一个动作，趴在沙发和床上都可以做，脚背朝下，双手交叉，头贴手臂，屁股抬高。像我这样缓慢深吸气，鼓起肚子，尽可能多吸一点，屏息2秒钟，然后用力咳嗽。这个动作既能保护我们的肋骨，还能利用重力和气流冲击，促进痰液的排出。如果家人在旁边，可以帮忙拍下背，从屁股这里一下一下的用力拍，拍完之后呢，再吸气，用力咳嗽。如果咳出来的痰比较粘稠发黄，平时爱抽烟、爱喝酒，喉咙总是干痒，喜欢清嗓子，嘴巴还有一股酸臭味，还伴有心烦、失眠、潮热、盗汗、咳嗽、气喘等问题，这在中医看来多半是阴虚痰热了。经辩证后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养阴清热、消肿利咽的中成药蔓延宁代泡茶，纯中药制剂，适合当茶喝来调理咽喉黏膜炎症。都了解了吗？